提到90年代港片里的大嫂专业户，你最先想到谁？是邱淑贞的红唇卷发，还是张敏的回眸一笑？今天要讲的这位，凭《贼王》里尸身出水的镜头惊艳全港，被王晶力捧8年，却在巅峰时郎称入狱。59岁突然宣布离婚后，状态好到让人忘了他早已淡出荧幕20年。她就是关秀媚，一个把人生过成港产片的女人。1987年的香港小姐赛场，21岁的关秀媚站在邱淑贞、杨宝玲身边，算不上最亮眼的那一个。落选的结果在意料之中，可谁也没想到，这场失利反倒成了她的敲门砖。TVB 星探看中了她的气质，递来的合约让她从舞蹈老师变成了艺人。刚入行的日子，她就是标准的背景板，在城市故事里演路人，在精装追女仔里当陪衬，镜头扫过都留不下名字。有人说她是花瓶，可她从不反驳，只是把每场戏的台词都抄在本子上，反复琢磨。这样的日子熬了8年，她终于等到了一个改变命运的角色。1995年，李修贤执导的《贼王》找女主角，原型是大贼张子强的女友。这个角色要求极高，既要有周旋于江湖的痕迹，又得藏着对爱人的柔软。很多女演员试镜后都没能拿捏住这份复杂感。关秀媚抱着试一试总没损失的心态去，试镜时她没穿华丽服饰，只是素面朝天站在镜头前，把角色被警方审问时的隐忍与倔强演得入木3分，手指无意识绞着衣角，低头时藏住慌乱，抬眼瞬间又透着不服输的劲。李修贤当场拍板，就是你了，这股韧劲别人演不出来。电影里那场经典的泳池戏拍摄时其实状况百出。10月的香港已有些凉意，泳池水更是冰冷刺骨。关秀媚穿着单薄的丝绸睡袍反复下水，冻得嘴唇发紫，却从没喊过停。原本导演担心她放不开，特意清场只留核心工作人员，没想到她调整好状态后，一个擦头发的自然动作，眼神里漫不经心的风情，都成了全片最惊艳的镜头。这部戏让关秀媚彻底出圈，影院里观众看完都在追问这个女演员是谁，片源也像雪片一样飞来。可就在事业刚起步时，她却突然宣布退圈，拿着攒下的所有积蓄，在铜锣湾开了家护肤品店。身边人都劝她趁热打铁，她却有自己的想法。演员的花期太短，我想试试不靠镜头也能站稳脚跟。谁也猜不透她的心思，放着上升期的事业不做，偏偏去闯陌生的商界，她真的能成功吗？现实很快给了她答案。1997年亚洲金融风暴来袭，她的美妆生意一落千丈，关店关门成了必然。就在她走投无路的时候，王晶向她抛来了橄榄枝。当时的王晶刚和邱淑贞结束合作，正需要一个能撑起性感女神标签的女演员，而《贼王》里的关秀媚早就走进了他的视野。这次合作成了关秀媚事业的第二春，也让她陷入了长达8年的感情纠葛。成为金女郎后，关秀媚的资源好到让人羡慕，但她从没想过靠王晶的光环偷懒。龙在江湖里，她为了演好霸气的 Ruby， 特意跟着武术指导学拿枪姿势，反复练习抽烟的动作，直到指尖加烟时的弧度都透着痕迹。和周星驰拍《千王之王2000》，他提前把喜剧片段翻来覆去看，记下星爷的表演节奏，拍摄时即兴接梗都丝毫不输。最让人惊艳的是，每天爱你8小时，他褪去性感标签，演一个普通的职场女性。为了贴近角色，特意去写字楼体验了1周的文员生活，观察他们说话的语气，走路的姿态。最终这个温柔内敛的角色让她提名台湾电影金马奖最佳女配角。那几年，她和王晶的绯闻传得沸沸扬扬，狗仔队经常蹲在剧组外拍两人同框的画面。有次活动后台，记者追问两人关系，关秀媚正在补妆，只是淡淡回了句合作愉快，转头就继续和化妆师讨论下一场戏的妆容。王晶也从不正面回应，只是用行动支持他。有导演嫌他不够惊艳，王晶直接把剧本改到贴合他的气质。有投资方想换角，王晶放话他不演我就不拍。就在大家以为这段事业加感情的关系会一直延续时，2004年比关秀媚小7岁的陈伟开始频繁出现在王晶身边。两人合作精装追女，在2004时，王晶亲自给陈伟讲戏，休息时还帮他整理发型，这些亲密互动全被拍了下来。面对媒体追问，关秀媚依旧沉默，
直到王晶在采访中一句只是工作伙伴，他才默默收拾东西，搬离了两人住了3年的公寓。8年感情，没有撕逼，没有互怼，就这么平静地画上了句号。那时的他38岁，经历过事业起伏，也尝过爱情的甜与苦，本以为接下来会专注搞事业，可命运的玩笑来得比电影剧情更突然。2004年，比关秀妹小7岁的陈伟开始出现在王晶身边，合作一部接一部，亲密互动被拍个正着。面对媒体追问，关秀妹始终保持沉默，直到王晶公开表示只是工作伙伴，她才悄悄搬离了两人共同居住的公寓。8年感情，没有撕逼，没有互怼，就这么平静地画上了句号。那时的他38岁，经历过事业起伏，也尝过爱情的甜与苦，本以为接下来会专注搞事业，可命运的玩笑来得比电影剧情更突然。2003年的一个深夜，香港街头传来一声急刹，关秀妹酒驾撞车后没有第一时间报警，反而让同行的男友出面顶包。本以为能蒙混过关，却被警方查出破绽，妨碍司法公正的罪名让这位银幕女神一夜之间从云端跌落。法庭上，她穿着朴素的黑衣，低着头听判。当法官宣布入狱14天时，全场哗然。要知道，她曾在黑白战场里演活了替罪羔羊的无奈，可现实中她却犯了同样的错误。这场风波让她名声扫地，广告解约，电影换角，曾经追捧她的观众也开始骂她德不配位。她的星途真的要就此终结了吗？出狱后的关秀妹尝试过复出，2006年接拍了内地剧《暴雨梨花》，可这部戏播出后反响平平。那时的香港电影市场早已不如往日，观众的口味变了，她的性感大嫂形象也不再新鲜。同年，她在没有任何征兆的情况下宣布彻底退出演艺圈，这个决定让所有人震惊。有人说她是受不了舆论压力，有人说她是找到新的归宿，可只有她自己知道，这是她给自己的人生按下了重启键。隐退后的关秀妹渐渐从公众视野里消失，直到几年后，有媒体拍到她和一个年轻男子牵手逛街，才曝光了她的新恋情。男方叫李伟尚，比她小7岁，是圈外艺人。这段姐弟恋一开始不被看好，过气女星配小鲜肉的质疑声不绝于耳。可关秀妹不管这些，她和男友一起健身、旅行，偶尔出现在朋友聚会中，脸上的笑容比拍戏时更轻松。就在大家以为她终于找到幸福的时候，2024年4月，58岁的她突然通过朋友宣布，已经和李伟尚离婚。没有狗血剧情，没有财产纠纷，就像当年结束和王晶的感情一样，平静的让人意外。离婚后的关秀妹反而活成了大家最羡慕的样子。去年曾志伟的生日宴上，她罕见现身，一袭黑色丝绒礼服勾勒出依旧挺拔的身形，肩颈线条流畅，没有一丝赘肉，精心打理的低盘发露出光洁的额头，脸上画着清透的妆容，皮肤紧致的看不到明显皱纹，笑起来时眼角的弧度温柔又从容。和曾志伟，她用您等老朋友合影时，她站在中间不抢镜却自带气场。照片传到网上，网友们瞬间炸开了锅，这真的是59岁吗？我40岁的姐姐状态都没这么好，当年的性感是外放的，现在的气质是骨子里透出来的。更迷人了，突然翻出贼王重看，发现她现在比年轻时更有韵味。有人扒出她的日常动态，才知道这份好状态并非天生。隐退后的她坚持每天晨跑，雷打不动练1小时瑜伽，饮食上更是自律，早餐只吃燕麦和水煮蛋，午餐以蔬菜和清蒸鱼为主，晚餐过了7点就不再进食。除了身材管理，她更注重精神滋养，经常去书店看书，还报了绘画班，偶尔在社交平台分享自己的画作，笔触细腻温暖。有次她去养老院做义工，被老人认出来，拉着她的手说，当年看你演的戏现在还记得。她笑着蹲下来陪老人聊天，给老人剥橘子，耐心的像对待自己的长辈。这份岁月沉淀后的从容，远比年轻时的锋芒更动人。回头看关秀妹的人生，就像一部跌宕起伏的港产片。21岁落选港姐，却意外踏入演艺圈；30岁凭贼王爆红，却弃演从商；37岁靠王晶重回巅峰，又因绯闻和官司跌入谷底；58岁离婚后，反而活出了最好的状态。
他这一辈子从来没按标准答案出牌。有人说他野心大，为了红不择手段；有人说他太任性，总是在关键时刻选错路。可是又能说他的选择是错的呢？刚入行时，他被骂花瓶，却用8年时间磨演技，从背景板熬成女主角。做生意失败，他不沉溺于低谷，转身抓住王晶抛来的机会。感情结束，他不纠缠不抱怨，体面退场。深陷官司，他不逃避责任，出狱后重新规划人生。他从来不是依附别人的藤蔓，而是能自己扎根的树。从落选港姐到金女郎，从阶下囚到活成冻龄女神，关秀妹用半生告诉我们，人生没有永远的巅峰，也没有跨不过的低谷。那些打不倒你的，终将让你更强大。如果让你选一部关秀妹的经典电影，你会 pick 贼王还是龙在边缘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